Hello， 今天终于要来揭晓这个结果了，就是之前大家参与的这个你来拍摄我来调色的这个活动，那我选出了不止20位朋友的作品，当然我有收到很多很多的作品，就是非常非常感谢大家的积极参与，但是我已经尽我所能的控制时间选出了超过20位的作品，那没有在这一次的这个视频最后展示出来的视频的一些朋友也不要觉得不开心或者是怎么样，可能是因为你的作品跟这个总体的这个风格不是很搭调，或者是一些就是可能拍摄的这个内容可能差别有点太大，并不是说拍的不好，就大家拍的作品都非常好，那这一次没有的话，因为之后还会做这样的活动，那也希望大家会继续的参加。那这一次的话选出了这20几位朋友的东西的话，我会把他的这个前后效果做一个小短片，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包括所有的这些已经做好的这些预调色，我都放在了这个百度网盘里面，大家可以展开这个视频详情，然后去里边下载。每个人就是每作者他对应的这个预调色包的这个编号都在里面，然后大家可以去用一下。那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这一次就是我挑出来的这些朋友的作品吧。有没有很厉害？有没有很厉害？就是从拍人像的、拍景的，或者是拍夜景的，还有最令我惊奇的就是这个离活动快结束的时候，我有收到这个 FPV 的，就是这个穿越机的那个视频，我真的是非常的惊喜，是不是很厉害？是不是很厉害？而且很有质感，大家拍的东西特别特别。我想提一下的就是那个老人的那个老人抽烟的那个视频，我好喜欢，
真的是非常非常感谢大家提供这些素材，那我们就下次见，拜拜。